据台湾媒体报道，台湾女星吴佩慈2014年宣布退出演艺圈，随后便为爱奔香港，和富商男友纪晓波养儿育女，今年第三子 Hudson 出生，日前才刚办完百日宴就又碰上她的39岁生日，亲朋好友都到场庆生，其中婆婆崔丽杰大手笔送上要价近2200万的钻戒，取她生日数字重量的钻石 10.4 克拉，切割面闪亮晶透，婆媳好感情羡煞不少人。吴佩慈三年前离开演艺圈，决定和身价百亿的男友纪晓波共组家庭，两人至今虽尚未结婚，但已育有女儿小蕊蕊、儿子 Hans、Hudson 三个宝贝儿女。日前一家人才刚帮女儿 Hudson 办完百日宴，十月又紧接着她的39岁生日趴，白欣慧等亲友都到场祝福，老公和婆婆也都释出诚意送上大礼。派对现场以少女粉红米白色为基底，吴佩慈身穿白色刺绣蕾丝洋装，搭配珍珠项链靓丽现身。据悉，婆婆崔丽杰将送上价值近2200万的 10.4 克拉大钻戒，不过下周礼物才会送达。如此大手笔送上好礼，可见媳妇地位并不一般。而老公也问她想要什么，但实在没有需要的，便许愿小孩都身体健康。吴佩慈在纪晓波家中非常受宠，从交往到生子男友都不手软的送礼，除了有10克拉价值近600万元的钻戒作为定情物，生日纪念日等也都有名牌包、钻表等礼物，甚至生小孩后直接拿到近4亿元豪宅。他也懂得贴心回报，砸下近10亿元打造两座巨龙珠宝装饰，直送婆婆今年在塞班岛投资的8星级度假酒店，气派有看透内外都做足面子。